廣州話正音教學223。在那天加速跳到腳與他，我已習慣每個夜晚去了他，在兩粒之間終於可知道我熱情話，你知好好實晒，在那眼光接觸，我知，快將要沉淪沒說話。廣州話正音教學224。关关雎鸠，翠玉何中？翩翩君子，淑女好逑。求之不得，辗转怀中，急抛蜃楼。